好，那另外一个人，什么人？你我都可以做城隍爷。你们都有念过那篇文章，有没有念过？你念过？哎，只是你故意装着不知道，是不是？不小心说什么？啊，有没有看过水鬼变城隍的故事？有啊，几乎都有了。你一定有陪孩子看书嘛？好，那但是我建议各位，千万千万不要，等一下活动结束，你想做城隍爷就去跳淡水河。为什么不要？因为城隍那个水鬼可以变城隍，是因为那个水鬼很辛苦。那他辛苦，但是他只要抓了交替，就可以怎么样？就可以去投胎转世。可是他舍不得别人像他那么辛苦，因为他心地善良，一次两次，很多次以后，玉皇大帝发现，所以派他去做城隍爷。那我为什么建议大家不要去做这个事？因为如果你变成水鬼以后，你做了很多的好事，城隍那个玉皇大帝没有看到，你是不是白死了？那万一他看到了，这个时候正好又是什么没有切，是不是也白死了？所以我要跟大家报告，不要随便去跳淡水哈。那这个庙你知道吗？可以说是全台湾管理最透明的庙，因为我和庙的来往，我应该走蛮多的哈。我们知道很多的庙，甚至有黑道把持。那这个庙，他们是因为他这样子，所以你可以看到他的香客有这么多，民众的眼睛是紧亮的。请问现在几分？50分。好，50分，我再念一个。